传统的狩猎文化也蕴含着许多传统文化重要的载体。秀林乡的何光南老师在传统弓箭的制作已经有推广20年的资历。他指出了有许多的部落族人希望传统弓箭运动是能够进入大型赛事的项目当中，让传统弓箭也能够获得更完整的推展方向与行政资源。花莲在这2年举办过全民运、全中运。虽然全民运动有原野射箭项目，但是摒除了传统弓箭的比赛，这对于推广传统弓箭的部落族人认为，弓箭是狩猎文化，但也传承着祖先的古老智慧。传统弓箭本来就是我们原住民最重要的男人所需要的一个之前最需要的一个狩猎技艺。那我们在推广这个，当然是首重于在文化传承的一个构思里面。那现在我们只是把狩猎的一个行为，把它转到一个正当的休闲运动，然后缅怀这样的一个传统文化。据他所知，目前部落在举办的传统弓箭比赛与投入传统弓制作的族人约有5000多人。对于传统文化支持的部落族人也都表示，能够制作出自己的弓箭是相当有成就感。跟那个外乡镇的有没有吃饭交流这样，结果疫情的关系，所以就没有再办下去了，很可惜。所以射箭这个东西，那个这个活动哦，对我们来说真的很好。我自己本身也在有在射箭，射箭这个那个活动哈，对我来说我很喜欢，我自己也有我自己的弓箭。目前的狩猎文化已经渐渐式微，传统弓箭的制作也就变成了一项运动赛事。比赛使用的传统弓箭、木弓或竹弓都可以，也就让许多部落族人愿意投入在这一项运动的推广。何光南认为，保留最传统的原住民技艺，在弓的制作中是最能够展现传统文化，达到运动项目神射手的功力。记者林杰，秀林乡采访报道。